人啊，他都是法于阴阳，就是顺于这个阴阳的这个变化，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啊。合于素数，在这个素数方面呢，他是追求这个自中和的一个状态啊。饮食有节，节制饮食啊，起居有常啊，就是定时定量的吃饭，然后呢定时睡觉，定时休息，让这个有一个节制，有一个这一个标准啊。然后呢，不忘坐牢，不要使身体太过劳累了。这样子的话呢，你就会形以神俱啊。然后呢，静其体点，就是说呢，你会享有你真正的寿命啊。先寿终正寝的意思呢，就是说你享有你真正的寿命。不是夭折，不是瘟疫以后突然间死掉，而本来不用死的，遇到这个疫病才会死的啊。那这个就不是寿终正寝。想如果享用天年的话，就是享有你真正的寿命，你是慢慢衰老而死的啊，慢慢衰老而死。那这样子的话呢，你就可以度百岁来去，度百岁来去。形以神呢，是中国比较特别的一个想法了，就是说人有形体还有内在啊，形体和内在啊，内在有这一个形体了。然后呢，夫上古圣人之教下也，谓之虚邪贼风，避之有时，恬淡虚无，真气从之，精神内守，病安从来啊。这个素问第一篇就是上古天真论，让大家有机会可以去看一下啊。圣人的遗训啊，就是说呢，虚邪贼风这东西呢，你都可以避开的啊，只要你是恬淡虚无啊，你的这个心静的话呢，那你的这个正气呢就会存内啊，内守啊，这样子的话呢，病怎么可能来呢？啊，这个呢就是请静养生啊。我们看第三页，道家思想，有生于无啊，还有中医的想法，病生于微啊，天下之物生于有，有生于无啊，就是说呢，任何事情都是从无那边来的。那我们有一句话叫做无中生有嘛，啊，这句话是贬义啦，但是刚好我说的，因为中国几千年来，除了魏晋南北朝啊，历来都是以儒家思想为主流，所以呢，这 无中生有呢，还是来贬低道家的咯。但是无中生有这个词啊，道确实是存在的啊，这个是道家重要的一个想法，所有有的东西呢，都是从无那边来的，啊，都是从无那边来的，好像这个房子啊，就是说有梁有栋。啊，但是我们用的不一定是这个梁，不是这个天花板，不是这个柱子，我们用的是这个无的空间。所以有是生于无的，是从这个无的空间里面，啊，这个我们想用的，啊，所以呢，我们很多时候呢看到的是有啊，但是其实呢我们用到的是无，这无呢是可以生出有来，就是可以有用的，啊，就好像这个我们经常开玩笑说的，这一个好像我们说这一个鬼是不存在的，啊，鬼是不存在的，它是无。但是我们每个人都知道鬼是什么，那鬼自然就存在了，鬼就存在了，虽然它是不存在的啊，但是呢每个人都知道鬼是什么，那鬼已经是存在了。所以有跟无之间呢，有是产生于无的啊，有是产生于无的，那这个缘啊过后呢就产生了这一个阴阳啊。他说呢，无名天地之始，这个天地一开始的时候呢是无名啊，有名天地之母啊，这个母可以理解为根源啊。那当然，这个道家有说过了，道可道非常道了啊，名可名非常名。其实说可以说的，其实就不是真正的道了，因为我们的智慧是有限的，用我们有限的智慧呢去描述，去这个概括这个无限的这个这一个道啊，那这样子的话呢，还是不是真正的道啊？所以真正的道呢，是不可以去命名或者是去说的。啊，从这一个老庄的一个哲学里面，啊，名可名，非常名，就不是我们所谓的永恒的那个名啊。如果道可道，非常道，那个长呢是这个恒的意思了，因为那时候有避讳啊，所以呢把它改成这一个长啊，本来是恒永恒的意思。所以这是永恒的东西呢，其实不可以是去说或者是去命名的，因为我们的智慧是有限的啊，我们智慧是有限的啊。那我们看以常无欲以观其妙，常有欲以观其教啊，教呢是边界的意思了。所以呢，我们想要去看它的奥妙啊，想要去看它的边界，教呢是边界的意思啊。他说这两个呢啊都是出这个同出而异名，就是同一个这一个
同个这个源头啊，但是名字不同啊。同谓之玄啊，两个都很玄啊，玄之又玄，众妙之门啊，门呢可以理解为门禁啊，门禁啊。所以呢，这个是有生于无的这个想法。道家思想里面也是有这种这个中医也是受这个道家思想有生于无的这种想法啊，病生于微啊。那以前的这个神医啊，像扁鹊，望而知之谓之神啊，扁鹊，那他可能在你这个以后会得严重病的时候这个病状的时候呢，他在先前就可以看到了啊，可能以后你在你得生病之前他就已经看到你是肾虚了啊，如果你不调养以后必然会有生病啊。所以呢，病从于这个病生于微，从微小的地方啊我们就要知道了啊，我们就要知道了啊。在这个灵枢玉版里面他就有提到有一段话啊，他说故两君相当，他说两君呢旗鼓相当啊，这个旗帜相望啊，就差了很多旗子啊。白刃沉于中野者，非一日之谋也。这个刀光剑影的这个场面啊，并不是呢你一天就会谋划成功的啊。他说呢，人死能使其名令行，禁止士卒无白刃之难也，非一日之教也，须臾之得也啊。他说呢，如果你能够使到人听你的命令，你命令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禁止士卒无白刃之难也啊，就是你禁止他做什么，他就不做什么啊。你叫他不打仗，他就不打仗的话呢，那也不是你一天的教诲就可以成功了，不可以，不是须臾之得也，不是顷刻之间，一瞬间你就可以得到的啊。他说呢，这个他就以这个来比喻了啊，就是你调教你的人民，如果大家有战争，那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啊。那如果大家呢能够这个安分守己，听你的话，不做这个没有斗争，那也不是一天两天你就可以调教成功啊。所以呢，他说这个病也是一样。他说夫自是身，夫自始身被痈疽之病，脓血之聚也，不亦离道远乎？说一个人啊，如果到达这一个有这个痈疽呢，就是脓疮啊，我们现在的话说啊，有这个脓疮，这个脓血淤积，这个这样子的人啊，他就是已经是呢离这个道呢，这里可以看成是养生之道，他就离这个养生之道很远了啊。他说痈疽之生啊，夫是一个法语词啊，痈疽之生脓血之成也啊，就是说呢，这个生这个脓疮发脓啊，出血，这并不是说呢从天下不从天下不从地出积微而生也啊，并不是从天上掉下来或者是从地上冒出来啊，它呢是从积小成多了，积微成积了啊，积微成积，它是有是生于无的啊，这种想法了。病呢从这一个少少的时候开始啊，人也是一样啊，人要怎样这个变成一个人才，它是要积累，它怎么要变成那么坏，它也可能遇到很多很多不幸的事情。啊，才会有这样的心态啊，才会变得这样的坏啊，这些呢都是有迹可循啊。所以中国有句话叫做防微杜渐啊，从细微之处呢我们就开始防止，然后杜绝它啊，慢慢的这个越来越严重啊，防微杜渐啊。我们再看这个道家思想里面呢，有生于无，还有在中医的这个治胃病呢，既然呢有是生于无的，那还没有生病之前我们就可以预防了，那还没有生病之前呢我们就可以治了啊，我们呢就有这种治胃病的想法，这个就是保健啊，保健。他说是故圣人不治已病治胃病，不治已乱治胃乱啊，此之谓矣啊。那这个中医讲这个神圣功巧啊，那这个比较厉害的医生啊，他是这一个这个在病还没有很严重的时候呢，他就知道了啊。那我们现在呢，因为我们有身体检查报告，所以你自己不觉得生病，检查也可以检查出来你有生病。所以现在不是看看人，而是看 report 嘛，看 report 啊。
但是呢，这个在以前中国啊，那一般呢，这个病如果发出来的时候已经是比较严重了啊。但是呢，在这个比较高明的医生呢，他可以从观察你的这一个脸色或者气血的这个情况啊，他可以知道呢你的什么脏腑呢比较虚弱，那比较虚弱呢就可能比较容易得病，比较容易得病呢就可能比较慢慢这个演化为演变为重病。所以呢，这个以前的这个比较高明的医生呢，他就可以诊断出你将来可能这个是患病的这个风险。所以呢，这个是这个对这个圣人的一种圣医的一种解释啊。然后呢，他说：“夫病臣，病已成而后药之，乱已成而后治之，必如渴而穿井，斗而助锥，不亦晚乎？”啊。他说呢，这个圣人呢是不治已病治未病，不治已乱治未乱啊，就是说呢，还没有动乱还没有发生的时候呢，他就要想办法去阻止，这个是指治国了啊，这一个上医治国嘛啊，然后呢，这一个其次才是治人啊，其次才是治人，所以呢，这一个以前呢，这一个治理天下的这个想法，也可以这一个慢慢的这一个被这个引申为这个治病的方法了啊，它其实呢都是同样的一种逻辑。他说呢，如果已经有病了，你才去用药，或者这个社会已经动乱了，你才去这个平定，这样子的话就是让你口渴了才这个找井啊，然后要战斗的时候才铸造兵器，已经是太晚了啊，已经是太晚了啊，所以呢，这一个有防治的想法。要预防啊，这个呢是《四气调神大论》里面提到的啊。我们看一下，道家思想里面呢，有这个形神供养的这种想法，还有这个中医养神为先啊。那这一个我们知道呢，中国的话里面呢。不只是讲究形式，还讲究神事。因为呢，一个人不只是有形体，他还有灵魂。可能你很会画画，你把它画得很像，五官。